我这节骨眼上，我给你弄进公司，你知道多难吗？是叔，我爸说叔你可厉害了，从小就跟别人不一样，人家小孩都出去玩，你就愿意打苍蝇。跟家打完了呢，就去外边打，外边打完就去厕所打。叔你从小就跟别人不一样。我跟你说，那都是我小时候的爱好。叔你现在也厉害啊！我爸还说了，说你现在让谁上谁就上，让谁下谁就下。哎呀，那都是公司的人事部门嘛，对不对？哎，对了，叔，我妈让我给你带点东西。都自己家人，干嘛那么客气啊？用不着。叔，带点什么？苍蝇拍。我妈说你家这东西用的特废。我用不着这玩意儿了，没必要啊！自己家人不必要这么客气，我跟你说。那行，那叔，那我妈给你准备红包了，我就不跟您客气了。不是，有的时候吧，自己家人该客气就得客气客气，我跟你说，你知道吧？再说，我跟你说，到公司别管叫叔，管叫主任。咱们公司就罚那种裙带关系，知道吧？行，叔，我绝对不会说你是我叔。今天这个运动会还特别重要，王总经理会亲自参加，跟你们一起比赛，知道吧？行，机灵点，盯着他，明白吧？明白了，叔，好好表现啊！好，放心吧。哟，郭大爷，来这么早啊？哎，早来了，来来来，哎，拿着苍蝇拍。哎，这好，这扇子这是。这孩子给的啊，你多照顾照顾。懂事的闺女。郭大爷好，郭大爷好。在这个生机盎然、朝气勃发的寒冬，我们 PMP 拍马屁股份有限公司第五届运动会就要开始了。在王总经理的带领下，我们公司业绩蒸蒸日上。我们有这样的领导，是我们上辈子修来的福分。哎呀，行了，啊，你跑题了。严主任，开始吧。哎，好啊。运动员入场式开始。迎面向我们走来的是保安部代表队。生命高于一切，王总高于生命，生命高于一切。王总高于生命。接下来向我们迎面走来的是我们后勤部代表队。后勤部门是我家，王总就是我的妈，只要王总吃得好，我们受死也挺好，也挺好。哎呀，你不能再瘦了，你都瘦脱相了。接下来向我们迎面走来的是销售部代表队。销售销售不吃回扣，要是吃了，我就一分不剩的全都给王总。你这个去喊什么？你下去再说。接下来向我们迎面走来的是公关部代表队。公关公关，一口就干，王总抬手，我就喝酒干。接下来向我们迎面走来的是临时工代表队。一二三三，这个小伙子你是不是少说点什么呀？啊，我确实差半句。一二三四，完了。王总是新来的，新来的，新来的，你下去好好教教他。是是是，啊，那个运动员都到齐了，下面运动王总经理致辞。好，好。好，很高兴能和大家一起参加这个运动会啊！虽然在前面几届我都侥幸在每个项目上都拿了第一名，但是为了跟大家一起运动，我还是要参与一下啊！啊，我做个表率嘛！啊，王总经理做表率，公司大步向前迈，向前迈。啊，我们这次运动会啊，一定要本着公平、公正、公开的原则，赛场上我们都是平等的啊，好不好？好，好，不是，那个王总，咱们来热热身开始。哎呀，不用热身，你别看我瘦啊，我平时经常锻炼啊。我每天都练那个太极拳，我说句谦虚一点的话，我还没有碰到过对手。你不信呢？
我信。信来试试。来。哎啊啊啊！好强的内功啊！刚使了一层功力。哎啊！哎，这气浪，这王总，这武功。这个小伙子可能没反应过来呀、啊，我是王总经理。王总好，好，我要太极啊！嗨嗨嗨嗨！严主任，你过来一下。哎，王总，怎么回事？这不对，我想起来了，是不是最近董事会派调查组来找员工们了解过我的情况啊？员工们心里有什么动荡啊？是不是？没有，你看这个小伙子他什么态度啊？我多少年没受过这么大的委屈了，你知不知道？王总，他是新来的，我亲自招来的。你亲自招、啊？是不是调查组也找你了解过我情况啊？王总是找过我，但是该说的不该说的我都没说呀。包括你看那些挪用公车、挪用公款，还有您包的那些包、哦、什么？包子、饺子什么的，那你都没干过，对不对？你这个事情处理得很好，你前途不可限量啊！你还会往上走。这个小伙子，你是怎么到公司来的？我叔叫我来的呀。你叔是谁呀？我是，我叔不让我说。你叔不让你说，我让你说说。我就不告诉你。我怎么跟你说？不让你好好表现吗？我告诉你啊，我让你输，我叫你输。那个，你叫我输，那不差不多吗？严主任呢？哎，赶紧，咱们下一项比赛。来，下一项咱们比马拉松。马拉松我恐怕是不行啊！你也知道，我每天除了上车下车，也就走个20-30米。我，王总特意给您设计30米马拉松。30米马拉松，我还能拼搏一下啊？谁跟我比呀、啊？王总，我比不了。对，我俩输您好几年了，跑不过您。你俩输我好几年了，就你俩，你俩有经验，来。啊，也行，好、哦，行。来，咱们准备。各就各位。我是不是抢跑了？啊，那我被淘汰了。哎呀，王总，我又输了，甘拜下风。来。准备，各就各位。你怎么的了你？王总，我全身抽筋了，我跑不了了，王总。你看，这怎么比呀、啊？这没有对手了，高处不胜寒嘛，啊？我来比，哎，我能跑。你不怕冷啊你？我叔叔让我盯着你。来，比，来，运动员准备。各就各位。王总，我什么时候开枪啊？你是裁判，你问我什么时候开枪？你公平公正都是说给谁听的？你把枪拿来。预备，开始。王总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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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是针对我，你就是过来暗访我的你、啊。王总，肯定不是。就您那点事儿，那比苍蝇也大不了多少，那不至于派个间谍呀，对吧？不是，小伙子，我问你，你叔叔你平时爱干什么呀？打苍蝇吗？打不死都不行。看着没有，就是暗访的。我估计这就是我最后一届运动会了。我跟大家说两句话吧，留个念想。我在公司兢兢业业干了好多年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。我希望大家有什么意见可以直接和我说，
我一定坦白从宽，老实交代。我希望大家能够原谅我，别总揪着我不放。王总，你想多了。这样，刚才他们赢你，那小子，快上最后一下，最后一下，快点。你放心，我这回安排的，你一定能赢。象棋比赛，象棋。主任，我也不会下象棋。你别废话，让你下就下，快点，下。下不下象棋都无所谓，你高兴就行。哎呀，那我下了啊，下。你家马能走木啊？人家是千里马。王总，走一步。啊，你这兵怎么还往回退呢？人家是特种兵，不行吗？不是特种兵，怎么当调查组的？王总，你走一步。我吃这俩子。你家炮能吃俩子啊？人家是双响炮。你也老实点吧，我估计你也跑不了了，一下打俩。王总，走最后一步。什么走最后一步？说话说那么脏。能走一步算一步吧。还走啥了？怎么走都是死路。吃你老将。哎，你拿人王总的事吃人家的将，你怎么想的你？我王总那个事是卧底。哎，怎么样？承认了吧？就是调查组暗访的。哎呦，王总，我跟你说，你怎么，我不让你好好表现吗？这不好好表现，8-8我都赢了。你等着吧，把这个给你爸拿回去，从此以后我跟你爸一点关系没有。王总，来，走，王总，我带你去医院。王总，哎呦，卧底，卧底啊！千里马，讲两句吧。我相信，我一定能做好我的表率。